台语听有无？逐工报新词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阿信老师，欢迎大家收看今仔日的台语听有无？观众朋友敢知啊？世界上啊，土地上快的国家是倒一个？对啦，就是俄罗斯啦。这个国家啊，最近常常在新闻内面出现。不过啊，伊的台语要安怎翻译较好咧？个观众朋友敢知啊？称呼同一个国家的无共历史阶段，咱会用无共款的名咧。今仔日的台语听有无？咱特别来和观众朋友做伙探讨外国的国名安怎翻译。目前啊，世界上常用的外国地名翻译的原则有两种哦，一种是照音直接翻，一种是照意思来翻。像 New Zealand 这个国家，华语啊有翻做纽西兰的，也有翻做新西兰的。纽西兰是叫音翻 New， 新西兰是叫意思翻新的。但是啊，台语更加复杂，有加两种。一种啊是叫汉字直接念台语音的，另外一种是受日本影响的翻译。那安尼，俄罗斯的台语要安怎翻较好咧？其实啊，伫早前共产党统治的时代，大家啊拢把这个国家叫做苏联。苏联是简称，伊的全名是苏维埃联邦共和国。因为伤长啊，所以大部分的人拢敢若会称呼苏联，全名颠倒汉语人知。总是啊，但即马共和国早就已经解体咯，原本济加盟共和国也已经一个一个独立出去。这个国家的名以及国际上对这个国家的称呼，也已经恢复共产党统治进程的传统称呼，或者 Russia， 就是英语的 Russia。当这 Russia 台语要安怎翻译呢？第一种常用的翻译是采用日本时代的称呼，这个称呼汉字写作安尼，日本式的发音叫做鲁西亚，那照汉字的发音会读作罗西亚。无论是鲁西亚还是罗西亚，拢是照原文 Russia 的音翻过来。早前啊，咱厝里拢会备一种细细粒的药丸啊，叫做正露丸，就是后来改名做正露丸嘿，专门啊咧治疗食歹腹肚、落屎。嘿啊，就是当初日俄战争，日本兵去拍罗西亚的时，为着要改善因的军队啊，水土未下，腹肚定无爽快的情形，来大量使用的。这个路啊，就是罗西亚；征路就是要对罗西亚出征的意思。对这个故事啊，咱就知影，现在即马大部分的台语人拢是使用罗西亚这个称呼。另外一种称呼也有人用，就是直接用华语、俄罗斯的汉字直接念台语，称呼这个国家啊叫做俄罗斯。咱台湾话有时会讲啊，你到底咧讲啥俄罗？我哪会拢听无？俄罗就是俄罗斯，俄罗斯的语言啊，台湾听的人真少，所以啊，这个俗语是用俄罗来形容讲话的内容啊，颠颠倒倒啊，变来变去，互对方唔知影你要表达什么。罗西亚和俄罗斯拢是现此时有人咧用的称呼，只是罗西亚和原文的发音 Russia 真亲像，较国际化，所以使用的人较侪。那照这个称呼，华语的俄语就会称呼做罗西亚语。罗西亚了后变做苏联，苏联了后佫变回来的罗西亚。安尼，咱就知影一个国家的名称啊，是会对于统治政权的轮替来改变。咱台湾用过有 Formosa、有台湾等等各种啊无共的称呼，共款是这种原因哦。今仔日咱的台语听有无就讲到这，感谢观众朋友的收看，咱甲时间交等以后，主播。